一个视频搞懂 Y500 的音效如何？这里我以 Y300 为参考，对比更加直观。先来看一下两台机子扬声器的结构。Y500 使用的是双扬声器，下方做了5开孔，上方做了7开孔。Y300 的下方是做了6开孔，开孔的直径要比 Y500 小，上方没有做开孔。在镜头模组的中央，另外做了一个巨大的扬声器。音量设置上，两款都有大音量模式 ，Y300 是到 600%。而 Y500 是到 700%。音质音效设置里 ，Y300 除了常规的设置以外，还有 3D 全景音频，另外有全新音频，可以提高声音的空间感。而 Y500 是常规设置，这里都使用电影音效，音频超分都没开。考虑到两款的大音量模式都是通过增加电频提升音量的，这里我先都关掉。左边的是 Y300， 右边的是 Y500。秋天，静静的河边。色的秋天，静静的河边。恋人。从音效的效果来看 ，Y300 这颗大的扬声器在低音部分确实起了至关重要的作用，但是在中高频部分 ，Y500 的音质调试上确实要比 Y300 好得多。并且 Y300 这颗独特的扬声器是在后方的位置，你要想效果更好，需要手机背对着你。而 Y500 的中高频部分，空间距离感更近一些，人声部分表达的更好，并且增加了上方扬声器开孔以后，两个扬声器的协同效果更好。希望这个视频能对你选购有帮助，欢迎在评论区交流。